摩洛哥独饮200。客人陆续上门，老板娘的手停不下来。世足赛八强赛事进入最后一轮，投注站也涌现人潮。其实我们没有特别去关注，就是玩好玩的。凭感觉，因为我妈妈有在看，然后她是反指标，所以我就她支持哪一队，我就买另外一队。10号晚上11点，摩洛哥对上葡萄牙。先前摩洛哥爆冷门击败西班牙，也让大家认识他们的铁桶阵。民众来投注站小试身手，还有人专门瞄准赔率较高的下注，一口气投入上万元。我们从开赛到现在，我们的成长率真的太高了，大概多了十几倍。他们买的时候都在8点多就会大量进来买。世足赛带动运彩买气，台中就有一位数学系毕业的男子，善用排列组合和删去法，加上直觉和好运，花了10000元下注，在瑞士对葡萄牙的比赛中猜对比数，抱走100万元奖金。开赛之前才买的，所以都是半个小时前来买就对了。对啊，然后我就有问他，我说：“哎，你怎么买张买那么这样呢？”他说：“我很会算啦。”投入金额对比奖金直接翻了100倍，让许多人直呼好羡慕。累积到9号为止，世足运彩已经飙破69亿元。世足赛不止战况激烈，就连彩迷投注也是热到不行。镜新闻余佳伟、赖文忠、张景涵采访报道。